你知道吗？大年初一穿错一件衣服，能把你一整年的运气全穿没了。这话可不是吓唬你。我常说啊，中国人过年最讲究的是什么？不是吃什么山珍海味，也不是放多少鞭炮，而是大年初一那天你穿什么颜色的衣服。你别不信，这里头的学问大着呢。我看现在很多人过年抓起衣柜里最红的那件就往身上套，觉得红红火火才够喜气，对不对？还有人呢，看天穿衣，只要保暖舒适就万事大吉。更有甚者，干脆翻出去年没来得及穿的旧衣服，凑凑合合过完年就算完事。你说这叫什么？这叫糊涂。黄帝内经里有句话说得好，气行于表，先入皮毛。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说人体的气场能量最先通过你身上的衣物渗透进皮肤，进而滋养全身。你看老祖宗早就把这个道理讲透了。衣服的颜色从来都不只是好看不好看的问题，在五行智慧里，颜色是气的入口每一种颜色都对应着五行中一种独特的能量。红色属火，象征热烈与活力；黄色属土，代表稳重与滋养；白色属金，寓意纯净与理性；绿色属木，象征生机与舒展；黑色属水，蕴含深沉与内敛。你看这五行，哪一个不是自然界最根本的能量？我告诉你，大年初一这天天地间的流年气场刚刚完成新旧交替，你的身体就像一个完全敞开的能量容器，穿对了颜色就是顺势借力，让流年的吉祥气场为你铺就坦途；穿错了颜色，无异于与自身气场对冲，一开年就把运势走偏了方向。我身边不少资深命理师看一个人的年度运势时，有时甚至不先查八字，反而先问他大年初一穿了什么颜色。为什么？因为很多人中年不顺，并非命不好运气差，而是初一这天穿错了颜色，把一整年的底气和好运都穿没了。你说巧不巧？2026年这一年实在太特殊了，这是丙午年，俗称赤马年，天干丙为阳火，地支午也属火，两火叠加，堪称火气极旺的一年。火旺的年份就像一口烧得滚烫沸腾的开水，四处都充斥着燥热的能量，处处是动静与变化。好处是什么？行动力爆棚，变动中藏着大量机遇，但坏处也同样明显，情绪容易急躁易怒，做事冲动冒进，破财风险直线上升，而且心血管疾病、眼部问题、睡眠障碍也极易爆发。所以我常说，2026年大年初一的穿衣核心原则只有一句话：千万不能在火上浇油。这也是为什么往年备受追捧的红色、黄色，在2026年必须分人穿，分场合穿。穿对了是助运添福，穿错了就是添乱遭灾。你看丙午年火气滔天，躁动不安，这种强大的火气会直接渗透到我们每个人的生活与身体中。具体怎么体现呢？首先是情绪上一点就着，易怒易躁。火旺在命理中主理，但过旺则主躁。2026年人们的情绪就像引线极短的鞭炮，稍有触动便会爆发。你会发现今年身边的人都格外缺乏耐心，路怒症频发，夫妻间为小事争吵不断，同事间的矛盾也容易激化。原本往年能忍一忍就过去的琐事，今年可能会演变成激烈的冲突，让人际关系变得紧张。
再说事业上，机会遍地，但陷阱暗藏。火旺主动，而动则意味着机会。2026年市场变化迅速，新项目、新风口层出不穷，选择创业转行跳槽的人会大幅增加。但问题在于，火太旺，容易烧糊，很多人会因为过于急躁，没看清局势就盲目跟风，看似机会满天飞，最后却竹篮打水一场空，甚至可能因为冲动投资而血本无归，最后是身体上全民上火，虚耗严重。在五行对应关系中，火对应人体的心脏与眼睛。2026年心血管疾病、高血压、心脏病、眼睛干涩、失眠多梦的人群会显著增多，而且火气过旺会耗损身体的阴液，导致很多人出现虚火上升的状态。明明没做什么重活，却总觉得身心俱疲，被掏空，免疫力也随之下降，小毛病不断。那怎么办呢？2026年的穿衣哲学早已超越了好看的范畴，核心在于舒服稳当，归根结底就是3个字：降燥气。只有通过穿衣颜色调和自身气场，才能在燥热的流年中稳住阵脚，趋吉避凶。现在我要告诉你，2026年大年初一，最金贵、最能护运的不是传统的红色，而是黄色。为什么是黄色？因为在五行学说中，黄色属土，而老祖宗留下的五行箴言中，最关键的一句便是土能制火，亦能生金。这句话蕴含着深刻的命理智慧。土能克制过旺的火气，让你少些急躁，多些沉稳。同时土能生金，金在命理中主财，意味着黄色能帮你生财守财，牢牢锁住钱袋子。在火气极旺的赤马年，黄色绝非保守老气的选择，而是保命、保财、保稳定的护身符。我现在就把这6个生肖讲给你听。2026年大年初一，无论是否喜欢黄色，都一定要穿一件黄色衣物，哪怕只是一条围巾、件内搭、一双袜子，都能起到调和气场的作用。第一个是生肖马，本命年。2026年是马年，属马的朋友正值本命年，本就犯太岁，自身气场波动剧烈，而流年又是火属性，无异于火上加火。如果此时再穿红色，更是火上浇油，会让你变得异常焦虑急躁，做事容易走极端，甚至可能遭遇血光之灾。穿黄色就像给自己的气场浇一瓢清凉水，盖一层稳固土，帮助你冷静下来。黄色是马年朋友的退路，让你在人生的奔途中有一处可以栖息的港湾，不至于因太过躁动而迷失方向。第二个是生肖蛇，生肖蛇对应的地支是巳，巳属火，与午马构成巳午半合火局，这意味着属蛇的朋友在2026年自身火气会被流年气场直接引爆。今年你最大的隐患是情绪失控和投资冲动，可能会因为一时头脑发热，把多年积蓄投入靠谱的项目，最后血本无归。穿黄色正是用土的稳重来稳住你的财库，让你在做决策时多一份理性，少一份冲动，避免因急躁而酿成大错。第三个是生肖虎，生肖虎对应的地支是寅，寅属木，而五行中木生火，虎就像生火的燃料。2026年火气本就旺盛，属虎的朋友会不自觉地燃烧自己，照亮别人，不断输出能量帮助他人，却忽略了自身的消耗，
最终的结果就是越冲越累，越忙越穷，精力耗尽却一无所获。穿黄色相当于给过度消耗的自己踩刹车，土能泻火，避免你被火气反噬，同时土能养木，让你把能量留给自己，不再浪费在无谓的事情上。第4个是生肖狗，生肖狗对应的地支是戌，戌属土。2026年是火年，火生土，形成火土交旺的格局。这意味着属狗的朋友今年会格外为家人操心，可能是父母身体欠佳，需要你悉心照料，可能是孩子工作学业不顺，需要你花钱花时间解决，也可能是家庭琐事缠身，让你分身乏术，最后往往是自己累得精疲力尽，钱也花得所剩无几。黄色是守家之色，穿黄色能增强你自身的土气，让你有足够的精力应对家庭琐事，同时守住自己的钱袋子，不至于因过度付出而掏空自己。第5个是生肖牛，生肖牛对应的地支是丑，丑属土，与属狗的朋友一样，也是火土交旺的格局，但属牛的朋友今年的核心问题不在家庭，而在身体。土遇火容易变得燥热，你今年特别容易出现皮肤干燥、胃痛、消化不良、关节疼痛等小毛病。穿黄色本质上是养气，黄色对应人体的脾胃，脾胃功能调和了，气血就会充足，身体自然硬朗有活力，那些恼人的小毛病也会随之减少。第6个是生肖羊，生肖羊对应的地支是未，未属土，同样是土命，在火年中土会被火过度耗损，导致属羊的朋友今年麻烦不断，一方面容易卷入人情债，被朋友亲戚借钱后难以收回，另一方面容易遭遇口舌是非，莫名其妙陷入他人的矛盾中，最后钱没要回，还得罪了人。黄色是挡煞之色，穿黄色能在你周围形成一层无形的保护罩，让那些是非纠纷、不良气场远离你，帮你安稳度过这一年。你看，这6个生肖大年初一穿黄色，核心目的只有一个，稳住情绪，避免冲动犯错，稳住财库，防止破财漏财，稳住身体，远离疾病困扰。那么红色呢，在传统观念里，红色是万能喜庆色，过年穿红，本命年穿红，办喜事穿红，仿佛红色能驱散一切霉运。但在2026年这个赤马年，红色不再是万能油，而是一把双刃剑。红色属火，流年也属火，穿红色相当于给自身气场踩油门。如果你的气场偏弱，需要动力加持，那穿红色就是好事。但如果你的气场本就燥热，再穿红色无异于车毁人亡，只会加剧急躁与灾祸。所以2026年大年初一，只有这5种人穿红色才能点火成金，其他人尽量少穿或不穿。第一种是命盘偏寒，手脚易冷的人，有些人天生体质偏寒，一年四季手脚冰凉，冬天更是畏寒怕冷。在命理上，这属于命盘偏寒，阳气不足。2026年虽是火年，但对这类人来说，反而能借助流年火气补充自身阳气。红色属火，能补气活血，温暖身体，穿一点红色就能让气血运行通畅，身体暖和起来，人也会更有精神，摆脱常年的畏寒困扰。第二种是2025年运势低迷、卡关严重的人。如果你在2025年过得格外艰难，事业停滞不前，财运一落千丈，
感情破裂分手，整个人像被浇了一头冷水，陷入冰点状态。那么2026年大年初一，你需要一点红色来破冰。红色具有强大的穿透力和爆发力，能帮你打破过去的僵局，驱散低迷的气场，让你从低谷中走出来，重新找回自信与动力，开启新的人生篇章。第三种是从事业务销售、创业的人，做业务销售和创业的朋友，核心竞争力在于人气和机会。红色在命理中主喜气、聚人缘，是公认的招财色。2026年大年初一穿一点红色，能帮你催旺人气，吸引客户，让你在新的一年里商机不断。尤其是开店的朋友，门口挂个红灯笼，身上搭配一件红色饰品，更能聚拢财气，让生意红红火火。第四种是需要考试、面试、谈判的人，无论是学生考试、职场人面试还是商务谈判，都需要充足的胆识和自信。红色能激发人的潜能，让你在关键时刻不怯场、不慌乱，发挥出最佳水平。所谓红色壮胆，正是这个道理。穿红色能让你在考场上思维敏捷、答题流畅，在谈判桌上气势十足，占据主动，帮你顺利拿下目标。第五种是家中长期阴气重、久病刚好的人。如果你的家常年不见阳光，采光不足，或者家中有人久病初愈，整体气场会比较阴冷压抑，这时就需要红色来驱阴养阳。红色是阳气最盛的颜色，能帮助家中驱散阴寒之气，恢复生机与活力，也能让病人的身体更快康复，让整个家庭的气场变得温暖祥和。但是我要提醒你，即便你是以上这五种适合穿红的人，2026年穿红也必须记住一个原则：红要小面积，切勿全身红。2026年本身火气旺盛，若再穿一身大红，从头红到脚，就不是喜气，而是火气过载。建议以其他颜色为主色调，红色作为点缀，比如穿黑色大衣搭配红色毛衣，蓝色裤子搭配红色鞋子，或者戴一条红色围巾，一对红色耳环，一根红绳手链，点到为止的红色，既能借其阳气助运，又不会引发火气过旺的问题，才是2026年最养人的穿红方式。看到这里，可能有朋友会质疑，这是不是太迷信了？我去年大年初一穿了黑衣服，运气也没差，穿了红衣服也没见得有多顺啊。我完全理解这种想法，因为大多数人对气场的细微变化是没有直观知觉的。老命理时常说，你只是没感觉，不代表没影响。就像空气中的湿气看不见摸不着，却能让墙壁发霉，让身体受潮。衣服颜色对运势的影响也是如此潜移默化，它不会立刻显现，却会渗透到你一整年的核心生活中。首先影响钱财，能否守得住财富。穿错颜色的人往往会陷入挣得多花得更多的怪圈，看起来收入不错，实际上却存不下钱。比如刚赚了一笔奖金，家里的电器就突然损坏，需要更换；刚拿到工资，车子就出了事故，需要维修，或者家人突然需要用钱，让你辛苦赚来的钱莫名其妙就花出去，这就是气场不稳导致的守不住财。你的能量场与流年气场对冲，财富自然难以留存。其次，影响情绪，能否保持稳定平和。穿错颜色的人，2026年更容易被坏情绪左右。
可能因为伴侣的一句无心之言就大发雷霆，可能因为同事的一点小失误就耿耿于怀，可能因为孩子的成绩波动就暴躁易怒。坏情绪会像能量吸血鬼消耗你大量的精力，让你无法专注于事业和生活，甚至会破坏人际关系，让原本顺利的事情变得一波三折，最后影响身体能否保持健康活力。穿错颜色本质上是让你的身体与流年气场对打。比如2026年火气旺盛，你却天天穿一身黑色，黑色属水，看似水克火能泻火，实则是让身体处于对抗模式。为了适应这种对抗，身体会不断消耗能量，最终导致免疫力下降，疲惫不堪，容易生病。就像一辆车长期在崎岖路面上行驶，在结实也会提前损耗，身体也是如此。穿错颜色的人往往会陷入这样的状态，一天到晚忙得脚不沾地，却总觉得一事无成，身体累心更累，晚上失眠多梦，白天昏昏沉沉，身边看似机会很多，却总是抓不住，或者抓住了也做不好，忙了一整年，钱没存下，身体搞垮了，家庭也闹得鸡飞狗跳。这就是颜色不对，努力全白费的真相。大年初一的穿衣不是无关紧要的琐事，而是全年运势的地基。地基打歪了，后续再怎么努力也难以建成稳固的人生大厦。现在我要告诉你，想要运势顺遂，除了知道穿什么，更要明确不穿什么。2026年大年初一，这3种穿法无论如何都要避开，这是老祖宗流传下来的避坑指南，能帮你远离霉运，少走弯路。第一个不穿是全黑。在五行中，黑色属水，虽然水克火，看似能卸掉2026年的火气，但大年初一的核心需求是纳气聚喜，而黑色代表沉闷肃杀之气，在火年穿全黑，就像在一团旺盛的热气上浇了一盆冷水，会瞬间让你的气场变得压抑低落。这一年你会发现自己容易陷入负面情绪，开心不起来，做事提不起劲，甚至可能影响身体健康，导致肾脏、泌尿系统等与水相关的器官出现问题。如果实在喜欢黑色，建议搭配其他颜色穿，比如黑黄配、黑白配，用黄色的稳重或白色的清爽提亮气场，中和黑色的沉闷。第二个，不穿是大面积亮红。这一点前面已经反复强调，2026年是赤马年，火气本就旺盛，大面积亮红的穿透力极强，会让你的神经处于异常兴奋状态，导致全年都容易冲动冒进，犯错破财。尤其是属马、属蛇、属虎的朋友，本身就容易被火气影响，若再穿大面积亮红外套，无异于火上浇油，极易引发情绪失控、投资失误等问题，一定要避开。第三个不穿是破旧衣物。很多年轻人可能觉得衣服没坏就能穿，但在老一辈眼中，大年初一穿破旧衣物是大忌。大年初一是辞旧迎新的日子，象征着新的开始、新的希望。如果穿着去年的破旧衣服、起球毛衣、磨损鞋子，在命理上被称为留旧气，意味着你没有摆脱去年的霉运和坏情绪，还在背着过去的包袱前行，这会让你新的一年难以突破瓶颈，容易重复去年的错误，被过去的人和事束缚手脚。哪怕买一件几十块钱的新 T 恤，
也比穿一件破旧的名牌大衣强。新代表着转机，能帮你开启全新的气场。别让错误的颜色穿走了你的财气与福气。我们常说，命好不如运好，运好不如初一穿得好。穿衣其实是生活中一场最简单的借力。那些真正通透的人，从不仗着蛮劲与世界博弈，而是深谙顺天应时的智慧，明白何时该如火焰般绽放，何时该如厚土般沉静。2026年的大年初一，那一抹穿在身上的颜色，并非什么点石成金的法术，而是一份对自己全年的温柔提醒。在这一年里，少些无谓的内耗，多些身心的安稳。我们不求这一年能撞上惊天动地的富贵，只求每一个晨昏都能气定神闲。在这躁动的赤马年，能守住内心的安宁，不被琐事灼伤，不被病痛叨扰，让日子过得如同流水般顺滑，便已是人世间最难得也最了不起的福报。你看，中国人的智慧就在这里，不是要你迷信什么，而是要你懂得顺应天时，调和阴阳。大年初一穿对了颜色，就是给自己一整年打下了稳固的根基。这个根基稳了，后面的路才走得顺。这个根基歪了，后面再怎么努力也是事倍功半。我常说，做人啊，要懂得借力。什么叫借力？就是不跟天斗，跟地斗，而是顺着天地的规律去做事。2026年火气旺，你就要懂得用土来克制，用黄色来稳住自己的气场。该穿红的时候穿红，该穿红的时候就老老实实穿黄色，这才是真正的智慧。最后我要告诉你，穿衣只是外在的调和，真正的根本还在你的心。心定了，气就定了，气定了，运就顺。大年初一穿对了颜色，再加上一颗平和宁静的心，这一年你想不顺都难。愿你在新年的第一天，穿上最契合自己的能量，养一方净土，修一身福气。祝大家在赤马年里人顺心顺财更顺，日子越过越红火，心情越活越亮堂。记住，这不是迷信，这是老祖宗留下来的生存智慧，是中国人几千年来对天地规律的深刻理解。你信也好，不信也罢，照着做了总没坏处，对不对？